宇哥，我不太懂球，看不懂湖人所谓的新任老大场上到底在干嘛啊？就是那个浓眉啊，浓眉就是个软人儿。他这个人一是什么呢？落在维安之后，自从签了一份顶薪的续约合同，他再结合呢自己对于游戏的热情，同时呢身体方面，他对于自己又没有那样一种绝对100%的信任，就感觉啊自己如果说放手一搏呢，最终就是三输：一是自己身体毁了，二是，今后那万一说这个再签合同的话，自己一旦说背负伤病了，下一份合同还怎么签呢？那可能说自己只要说混一混时长，结合自己身体的硬性天赋，稍微划划水，那么基本上下一份合同还是有希望的。提前续约，那这个大有可能。毕竟现在才刚刚30嘛，未来还得有长远的财务方面的规划。同时呢，浓眉也感觉已经落在维安了，我已经有冠军了，我还争个啥呢？自己是说单独领军带队嘛，我就是血劲儿使出来了，我就是再怎么一意孤行，在别人场上我做尽一切。我燃烧自我，带领大家，我也照亮不了大家的前路啊！就是浓眉现在啊，算什么呢？三十而立，或者说他在一定程度上提前达到了一种自我的早熟了，有点四十而不惑了。就浓眉看起来没到四十，但是多少有点知天命了，就感觉哎呀，四十而不惑了。我现在对于自己人生，难道说达到什么样的成绩还没有一个清醒的认知吗？浓眉太清楚了，再怎么努力不过如此。二当家冠军已经是自己的极限，自己干脆也不玩活了，混一混时长。那常规赛期间保持个20+10的基础数据，未来再签合同也是又一纸顶薪。所以现在是浓眉的想法，他这人本质上啊，就是认知到自己的能力极限了。你可以说他比较现实，但是也可以说这个球员呢，作为一个运动员来讲，因为运动员不断的要超越自我的。他没有超越自我的勇气，同时他也不具备一个真正的高层次运动员那种竞技家之心，就永远追求卓越。就自己只要说打一天比赛，他不会说温温吞吞的就搁那混日子，而是永远要做到最好。浓眉没有这种竞技家之心，这就是他为什么现在有时候比赛越打越老。以往那会儿跟约奇、跟恩比德相比。后来跟什么字母哥啊，跟其他那些人跟他们相提并论，现在已经连面对萨博尼斯都甘拜下风了，就是越混越回旋。点赞加关注，感谢您的支持。